送上门的烧鸡，我就不客气收下了。老婆，哎，吃饭了？来了。今天一会儿选一选呀？对，两个都看不见，你选一个吧。哎呀，不用那么麻烦了，我就选我面前这个吧。行。哇，没想到还选的好的了。你怎么也有烧鸡啊？我怎么知道？这是你做的饭。啥情况？哎，你等我吃完你再说，你先吃点别的。想不明白他从哪搞的烧鸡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先吃着手包笋，等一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看他，反正我也有一只烧鸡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干饭人，干饭魂，干饭都是人上人。金枪干饭你不狠，明天就干不过别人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烧鸡吃完了吧，一会儿就眼馋看我吃烧鸡。老婆吃鸡蛋的速度比我吃手包笋还快。你别笑。荞麦凉面放心吃，还不担心长肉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吃完了吧？我吃完了。不瞒你说，我这里它也有一只烧鸡。来，让你看看，来，噔噔噔噔，哎，空的。我烧鸡呢？没说句被我吃了呀。一点没给我留啊！老婆以为躲在这里就看不到吗？怪不得我每次都选不到好。竟然藏了满满一盘子鸡蛋，被我发现就是我的了。就知道会被他给偷偷换掉。这次我可不会再上当了。老婆，哎，吃饭了？来了。今天一会儿选一选呀？对，两个都看不到，你选一个吧。不用麻烦，我就选我面前这个吧。哇，这么多鸡蛋呢！你怎么也有鸡蛋？要你管！这你再说，这你做的饭。等我吃完你再吃，你先吃别的。今天就看谁能笑到最后吧。老婆此时还不知道盆子底下有好东西。啊，真香！哎，老婆，你的鸡蛋看着挺好吃，你让我吃一个吧。这我好不容易自己选的。那等会儿我这里面你也别吃。你别笑。啊，真香！行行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吃点酸辣无骨鸡爪开胃。真香。多吃点烩面，吃饱了一会儿就不跟我抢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哇！吃完了吧，媳妇儿？吃完了。行，那我吃了啊。你吃吧。让你看我里面什么？等等等等。你在哪弄烧鸡啊？你要你管？你来让我这个。你想得美！你这我卷的。你不让我吃，我偏要吃。好啊，这个女人又藏东西了。被他看见就不安全了。还是我先吃到肚子里面吧。这你别笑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个鸡腿藏碗里，等会再吃。
哦，鸡骨头留给他，还能啃一啃肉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整理一下，可不能被发现了。老公吃饭啦？来了。哇，今天有西瓜呀，我吃西瓜。哎，老公，哎，今天你吃面条吧？哎，你别跟我抢啊，我今天就吃西瓜。呀，这西瓜你能吃饱吗？我吃得饱。面团留着自己吃吧。那我吃了啊，赶紧吃吧。哎，老公，你给我拿张纸擦嘴。哎，这样我就能放心吃鸡腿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先吃着手包水，等一会儿再吃大鸡腿。不够我用的。这个饭是咋这么多啊？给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还是大鸡腿吃着过瘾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老公还在想着那俩大鸡腿呢。真香，快点吃。吃完了，老婆。吃完了。行，那我知道啊。行，你吃吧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里面它有鸡腿儿。没有。来，鸡腿儿。哎，这就是你说的鸡腿呀？这怎么变成骨头了？趁老婆没来，我先吃鸡蛋。平时老欺负我，给他来点柠檬，再加点重量级配料辣根，搅拌搅拌，味道更足。哟，今天来挺早呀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看你一会儿怎么吃这碗麻酱米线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咋吃起来酸辣无骨鸡爪了？看你啥时候吃这碗米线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鸡好，等会儿赶紧跟他说，让他试试。芝麻酱的汤底太香了。老公，我看你挺喜欢吃这个麻酱米线的。来来，你把我这个麻酱米线也吃了吧。我看你都不够吃。我都吃饱了，我吃不下去了。你吃饱了？你跟我还客气啥？你吃了吧。哎呀，你吃饱，我专门给你准备的。你吃吧，今天早上我看还剩了一个饼呢，不吃就浪费了。你把这个米线吃了吧，我把饼吃了就行啊。这可让我咋吃啊？老公，你干嘛呢？你有病吧？为啥能？你有药吗？没办法了，只能硬着头吃下去。哎呦我去！这个味道也太上头了吧！你不是挺喜欢吃的吗？怕狗吃。
吃完把我夹啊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放在这里不安全，还是换个地方藏吧。老公，老公吃饭啦？来了。今天吃烤肉是吧？一会儿我可得好好找找又放在哪里。今天藏得天衣无缝，准备吃肉。给拉拉蒜和笋都带过来啊！来，老公，你看这烤肉都给你吃。你不吃点儿？我不吃，你都吃了。哎呦我去！来，媳妇儿，今天的鸡蛋来给你吃吧。别以为我没看见，你把又藏起来。吃鸡蛋占肚子，等会我要。啊，真香！老婆这吃鸡蛋的速度比我嗑瓜子都快，还是不放心，先瞅瞅看。我就说他怎么也不拦着我呢，我自有办法治治他。慢点儿。这机会不就来了吗？偷袭！哎呦我的妈！有肉吃了，连米线都是香的。啊，真香！这又咋还烫手呢？差点给我暴露了。熄火了，我叫你捅王八！啊，真香！生菜夹着又吃，太过瘾了，一点也不腻。老公，你吃饱了？吃饱了。要不然你再吃点儿。哎，我吃，你吃吧。那我吃啊。这回终于轮到我吃肉了吧？大哥，懵了吧？起了这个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吃了。来，老公，今天你吃大碗的，我吃小碗的就行。吃大碗。不对，有哎，别动，有套路。来，你吃大碗的，这小碗呢，我自己吃。在上上，谁就是大嫂。老公，你吃大碗吧，今天我给你准备的有惊喜啊！有惊喜啊！不知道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藏这么多鸡蛋，怪不得你要吃小碗的哈，还想蒙我。本来我想吃这碗酸辣粉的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还好我选对了，酸辣粉配鸡蛋就是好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贪小便宜吃大亏，一会有你后悔的。酸辣过瘾，真得劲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老公，你吃饱了吧？哎呀，吃饱了，那该我吃了啊！吃吧。这啥呀？这是。
啊，鸡腿儿，还有一个，来让我吃点。自己人，阿爹。刚才我让你吃你不吃啊？鸡腿，谁知道你这里面还有藏东西啊？趁他还在睡觉，我先把鸡蛋吃了。今天我也套路一下老子，先加点柠檬汁，再来点芥末。这年轻人，搅拌均匀一点。老婆，吃饭了。哦，平时老欺负我，这次也该我翻身了。啊，真香！等会看你怎么吃这碗有料的烩面。啊，真香！自己煮的烩面口感很劲道，跟店里差不多。熄火了，我叫你他妈啊，真香！手包水吃这么香，看你一会儿还能不能笑出来。老公，你是不是不够吃呀？我看你挺喜欢吃烩面的，你把我这碗烩面也吃了吧。那不，我吃，给你吃吧，专门给你做的。哎呀，你吃吧，你跟我还可以哈。我看今天早上还剩了饼呢，我把这个饼吃了就行，不吃就浪费了。你把这个烩面吃了吧。哎呦我去！这满满一碗有料的烩面，让我咋吃啊？你干嘛呢，老公？有病吧？我牙疼，你有药吗？也不知道他今天是咋了，真奇怪。没办法，只能硬着头吃了。你吃完把碗上了啊。看见了又能咋地？还是换个地方藏吧。骨头还是放这里，用来迷惑媳妇儿。来，小妹，来了，今天这个大肘子我吃定了。今天吃烩面呀。呀，来，你这碗多，让我吃这碗多了。多啥多都一样，赶紧吃吧。别以为我没看见，这小子欠打。哎，媳妇儿，吃啥蒸菜叶呀？来，吃鸡蛋，这10个鸡蛋都给你。那咱俩分分呗。分啥分呀？你赶紧吃点好的吧。哎呀妈呀，差点被媳妇儿给发现，还好我反应快。哎，你干嘛，媳妇儿？拿土了。来，我帮你拿。没想到老公还留了一手，都学会声东击西了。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！给。啊，真香！干饭人，干饭文，干饭都是人上人。金枪干饭你不狠，明天就干不。虽然藏的已经很完美了，可惜碰上了我还是躲不过呀。啊，真香！
你别笑。今天吃了肘子，又吃了鸡蛋，还有这筋道爽口的烩面，太过瘾了。啊，真香！哎，老公，你怎么不吃啊？我等会儿再吃。你是不是藏好吃的了？让我看看。给老婆一点小小的震撼。哎呀，就藏一个骨头呀，这骨头连狗都不吃。谁吃骨头啊？来，让你看看这里面什么来。哎，那不是就是青菜叶子吗？搞错了，再来。今天可得藏好点，等媳妇儿吃完，我再吃大餐。媳妇儿吃饭。来了。这次看你怎么跟我斗。今天你是吃这个多的还是吃这个少的？我随便吃哪个都行，我就吃这个少的吧。行。不对啊，他都把肉藏起来了，咋还让我选呢？我先盖点盆，我把它凉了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不对劲，太反常了。这炸来了，谁？原来藏在这里了。来，水啊！就是故意给你机会掉包的。店家们好人呢。哎呀，呛死了！啊，真香！设个套你就真上当了。哎，老公，腊八蒜你也忘拿了，你去拿一下腊八蒜。行吧。改不了吃独食的毛病，就不能对你客气。啊，真香！这么多鸡蛋全部给你吃完。啊，真香！竟然还藏着一个大肘子，太惊喜了！啊，真香！送上门的我就不客气收下了。你别笑。骨头还给你吧，再啃啃还有肉吃。加点葱花伪装一下。谢谢啊，老公。老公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吧？造孽！等他吃饱，就该我吃大餐了。吃完了吗，媳妇儿？吃完，你吃完把碗刷啊。啊，行。终于走了。
终于可以吃好吃的了。先把肘子藏西瓜里。还好女儿看到了，要不然肘子就让老公选走了。大肘子的骨头就给你放西瓜里吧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呐。老公，老公吃饭啦！来了。嚯，今天有西瓜吃呀！来，我吃西瓜。这西瓜是大家等会儿一起吃的，什么一起吃？这还不够我自己吃呢。不是有面吗？面你留着自己吃吧啊！你自己吃。那面我吃了啊！你赶紧吃吧。哎，老公，给我拿张纸擦嘴。吃个饭事儿还不少嘞。啊，真香！我先吃个手包水，等会慢慢吃大肘子。啊，真香！老公，你再给我拿张纸啊，一张纸都不够我用的。吃顿饭事儿真多呀，该。这么大的西瓜得藏几个肘子呀？啊，真香！大肘子真香啊，还是肉吃着过瘾。这你别笑。啊，真香！终于等到老婆吃完了，我还等着吃肘子呢，老残忍。吃完了吧，媳妇？那我吃了啊。是吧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里面它有肉。哎呀，真没有。没有，来，我打开这。噔噔噔。这啥呀？这是什么玩意儿？骨头呀！肉呢？你肉被我吃了呀！都咬不动。今天让老公好好吃一顿肉，先用米饭盖上，给他一个惊喜。我吃几个鸡蛋就行。太过分了，又想套路我，我可不会再上当了。老公，老公吃饭啦！来了。老公，今天你吃米饭。我不吃米饭，这个白米饭有什么好吃的？来，我吃这个。哎呀，老公，今天你吃米饭吧，米饭里边我给你准备了个惊喜。惊喜，你留着自己吃吧啊！你说的惊喜是这个吧？不知道。造孽！这么多鸡蛋啊，怪不得你要吃这个米酱啊，还想蒙我。给你准备的鸡腿，你是真不吃啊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你让我喝点儿。这么多呢，非要抢我的。这夏天喝加冰的饮料真过瘾啊！老公，你的鸡蛋看着真好吃，让我也吃一口吧。这我的，你不是有惊喜吗？你吃你的惊喜啊！有好吃的给你，也不知道珍惜。这次可不能怪我不让着你了。
一会有你后悔的。还好提前看到，要不人又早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让你平时老欺负我。这个米线真香啊！来，你吃吧。行，那你等会儿也别吃我的啊。你这里面有什么好吃的？米线配鸡蛋，吃着真得劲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今天就给老公表演一个魔术。老公，你吃完吗？吃完了。那该我吃了啊。啥玩意儿都没有，还玩空碗呢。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还有一个。谁说我啥都没有啊？让我吃点。这是我吧？刚才放你面前让你吃，你不吃。